粉丝西西劝问，请问户外也有电磁波吗？比方说电线杆、变电箱会有影响吗？谢谢。好，谢谢那个西西倩的问题哈。刚刚已经提过了，就是我们的那一个电磁波在户外的那个来源哈，当然是电线杆还有那个变电箱有时候在路旁，我们看很多变电箱，我们都好像是不太在意呀。其实这些都是电磁波的来源啦，很重要的来源所以这些当然是对于我们人体还是有很大的影响。所以不过这些那个电线杆跟电线箱的这个电磁波是跟距离有关系，所以你假使离得越远的话，这个电磁波就越小了。所以像这些外面室外的电磁波的来源，那最好你就是不要靠近，或者是靠近然后不要待得太久这样子。所以这个是我们日常生活都应该要注意的地方